教你一个魔法，告诉自己，你是铁打的，你是铁打的，你是铁打的。不可以一直跟着我啦，跟屁虫！谁要跟着你啊？我要赢过你，我要赢过全世界！啊！潘教练，请让我进田径队。你一天不当我的跟屁虫，我会死。你说你很会跑，你跑得赢我就让你留下。女生。所以你要训练我？我要整死你。差了五分钟。差不多了。在比赛里面，差0.01秒都是输，你知道吗？铁打，是铁打。打铁，铁打的。你应该试着走出来了吧？你有喜欢的人吗？不是要追风吗？开计程车追啊！这是我的人生，关你屁事！这种选手谁会要你啊？不要让他痛苦，我要跑赢全世界！愿意一直陪着我跑吗？如果你跑赢我，我就留下。